很多全自动洗衣机都有2个过滤网，有的洗衣机是2个都在下面，像这个洗衣机上面有一个，这过滤网也要经常清洗。可以做不了。再看一下这个过滤网，这个过滤网应该好长时间没洗过，里面全是泥巴了。这个打开以后就更离谱了，这里面泥巴更脏，这泥巴跟田里的泥巴差不多了。一般洗2次就要给它清洗一下，用手给它抠下来看一下。现在有的便宜洗衣机也只有1个过滤网了，因为节约成本。这是什么泥巴？这种看起来跟污水沟里面差不多了，所以这个过滤网清洗是非常重要的，也是非常有必要清洗的。所以很多朋友不知道这个过滤网，不管是全自动洗衣机还是半自动洗衣机，都是有过滤网的。只要上过滤网的地方都还是比较脏的。